装备，探索基隆最神秘的角落——阿拉堡湾。搭乘基隆港水陆之旅，换个角度看基隆，近距离感受基隆港壮阔的港都景色。前一刻的碧山渔港还艳阳高照，一下子就乌云密布，我们还能出港吗？路上龙之信号，破浪前行，欣赏北海岸风光。世界仅存的海上活跃复活仔捕鱼隆重登场。Hello， 大家好，我是 Emily。这次我们来到有雨都之称的基隆 ，Emily 要带大家搭船，从海上视角看见不一样的港都风貌，还有探访基隆秘境中的秘境阿拉堡湾。夜晚再一起去欣赏即将失传的黄石捕鱼，要看要快哟！这可是目前全球仅存的蹦火仔，点亮台面，也点亮传统的最后火光。这一趟不只是旅行，更是对文化的守护。支持国旅，现在就出发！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影片，欢迎订阅、按赞、分享。你的鼓励是我们制作优质影片的最大动力哦。嗨，大家早安！现在是早上9点多，我们正行驶在国道1号上，往基隆的方向前进。今天早上的行程是要在基隆港搭乘11点的船，展开一趟基隆港的水上之旅。我们的集合地点是水路1号所，它位在基隆港西岸，紧邻着基隆1915。我们先来办理报到哦。Emily 带大家参观一下水路1号所，店内有许多和基隆有关的文创商品可以购买。服务人员特别推荐凤尾脆梅石花冻。然后我们选用的是凤尾，就是石花菜里面最高的等级，对，所以吃起来胶质啊，然后口感啊都很特别。然后我有加一颗脆梅，就增加它的酸度，就吃起来酸酸甜甜的，对，我自己很喜欢。今天刚好也有旅行团要游港，所以我们会和他们一起搭船出发。会晕船的朋友一点也不用担心，因为这次的航程全程都在港内进行。基隆港的水域相当平稳，整段旅程大约只需1个小时，轻松又舒适。那我们船头方向呢，是我们的西岸码头，船尾呢是东岸码头啊。现在推过来，我们现在看到的我们的左舷的地方。我们3点钟方向左舷这个地方，这是海洋广场海洋广场这是那个有大概5000平方公尺的一个平台由西班牙团队。今天会帮大家拍照，然后不收费，但是我收小费，所以大家如果等一下有喜欢的话，旅行社这边的话，我等一下会统一直接给。船上还有专业的随行导览老师，带大家深入认识基隆内港的历史与港区风貌。另外还有专业摄影老师帮忙拍照，留下美好回忆哟。基隆港内停泊着各式各样的船只，基隆港可说是一个多功能的港口，提供了多元的交通和运输服务。这是马祖的马祖过来台马之星沿途还可以看到一座座高耸的货柜起重机，它们不仅是基隆港的地标，更是港口作业的关键设备，见证着这座港都的繁忙与效率。左手边这个锚的下方有一个凸出来的，那个叫做船首。船在走的时候呢，产生那个浪呢，要减低那个浪对我们行进的这个阻碍所以呢特别设计叫船首搭乘游港，还能一路欣赏沿岸的城市风光。这些景点从海上望去，
有着截然不同的视角与魅力。短短1小时的基隆港游船水陆之旅，坐在船上吹海风、听导览、放空自己，Emily 觉得超放松、超级享受，欢迎你也来体验看看哦。下一个景点是前往隐藏在和平岛地质公园里的绝美秘境阿拉堡湾。想走进这片梦幻海湾，可不是说来就能来。由于地质结构相当脆弱，为了保护这处国家级地质景观，每年仅开放5月到9月，而且每日限额300人，因此要记得提前预约。等下2点20的时候，你们到那个前面有一个白色帐篷，2顶白色帐篷那个地方，那旁边有个货柜屋，那老师也会在那边，那里面有工作人员拿卡片去换背心跟安全帽。对，那旁边还有洗手间，那庙里面有饮水机可以装水。阿拉堡湾这个名字其实源自阿美族的语言，当年族人北上基隆讨生活，头目生怕大家漂泊久了忘了自己的故乡，便叮嘱他们千万不要忘了自己的故乡，要记得你是阿美族人，因此阿拉堡湾的名称还有着你的故乡这个美丽的含义在里头。由于通往阿拉堡湾的路段偶有落石，园方也特别贴心提醒，参观时必须穿上反光背心，戴上安全帽，多一层保护，才能安心探索这片迷人的地质秘境哦。走进阿拉堡湾，仿佛踏入一座由大自然亲手雕刻的艺术殿堂，经年累月的风化与海蚀冲刷，造就了鬼斧神工的海蚀地景，气势磅礴的金刚岩，仿佛流泪的鳄鱼眼泪，还有象征守护的黑渊岩。我们还发现了传说中的龙椅与壮观的万人堆。这些岩石不只是地质奇观，更承载了文化与想象力。阿拉堡湾的日出美景还曾被美国中文网评选为全球最美21个日出观测点之一哦。我们来到了碧沙渔港，准备展开今晚特别的行程——金山黄活捕鱼蹦活仔体验。贴心的是，这里设有免费的新城码头停车场，开车来也完全没有压力，超级方便。因为我事先就在网络上完成报名，所以下午4点半准时在富优龙之星顺龙号服务台报到集合就可以咯。刚把车停好时，还是晴空万里，没想到才刚报到完，一整片乌云悄悄飘了过来，还飘着细雨。我心里忍不住想着，要是下雨了，那今晚岂不是全泡汤了吗？老天爷啊，请帮帮忙吧！今天的导览老师是廖老师，我们这团约有60位参加者，除了现场报到点名，海巡署人员也会到现场清点人数，确保一切就绪后才能登船。当然，上船前每位游客也都得穿好救生衣，这是出航前的重要安全步骤。哇！结果证明刚才的担心根本是多余。当我们准备上船时，天空竟然又放晴了，云层散开，微风吹来，看来今晚的海上旅程一定精彩。一登上龙之星号，迎面扑鼻而来的就是工作人员正在准备的晚餐——小卷海鲜面的鲜香味。Emily 先带大家逛一下这艘船。船头的位置最抢手，几乎每个位置都坐满了人，海风呼呼地吹，但大家看起来都很享受这种迎风而行、奔向大海的快感。
沿着船两侧的走道前行，这里也有椅子，吸引了不少游客聚集在这一区。船舱里有提供座位，让游客可以稍作休息。2楼则是吸烟区，在征得导览老师的同意后，Emily 也特别爬上去看看。没想到上头除了船长室，竟然没有游客，显得特别安静。站在高处，视野更加辽阔，远方的山、眼前的海都尽收眼底。登船的位置在船尾，同时这里也是厨房区。站在船尾，可以清楚看到我们慢慢驶离碧沙渔港的画面，浪花在身后一圈圈展开，随着碧沙渔港越来越远，开启了今晚的海上旅程。船从碧沙渔港出发，绕经远方的基隆屿，再到野柳地质公园，最后等待黄火船的到来。一路上海风吹拂，首先映入眼帘的是基隆屿，许多人认为基隆屿看起来像一头大象，你觉得像吗？船继续沿着北海岸航行，陆续经过了基隆港、协和电厂、外木山滨海风景区、大武仑沙滩，以及闪耀着光芒的翡翠湾，这些熟悉的地名，此刻从海上望去，又是另一种视角，另一种全新的美。夕阳西下，金黄色的光芒洒落在海面上，那份柔和又温暖的光线，让整片海洋变得格外诗意，也为今晚的航程添上一抹浪漫的色彩。后来我们来到了野柳地质公园海域，大家有看到吗？就在前方那艘搁浅的大型船只，就是去年10月底搁浅在新北市野柳甲的中国籍货轮豫州启航轮。这艘货轮当时引起不少关注，过去只能在新闻画面上看到，今天竟然能亲眼目睹，觉得特别震撼。天色渐渐暗了下来，我们的船在野柳海岸边缓缓停下，准备迎接今晚的重头戏——黄火捕鱼的登场。晚上7点20分，黄火船终于现身了。我们的船和另一艘观赏船一起紧跟在黄火船后方不远处，准备出发寻找今晚的主角——青鳞鱼群。每年5月到9月底是金山黄火捕鱼的观赏季节。这项被称为蹦火仔的传统渔法，是台湾极具代表性的夜间捕鱼文化。蹦火仔又叫黄火捕鱼，是渔民利用火光来引鱼的智慧结晶。它的名字来自于点火时那一声突如其来的蹦，仿佛划破夜空的惊叹号。其实当天他们蹦了好几次，火光一次次地炸裂在夜空中，但是鱼群就是没有出现。我看着他们不停地寻找，心中不禁想着，他们的压力一定很大吧。游客们一开始都很期待，后来却都沉默了下来。最后有人大声喊着加油。那一刻我的心里有一点难过。就在大家纷纷放下手机准备放弃的时候，真的好感动啊！你呢？你有没有也好感动呢？就在旅程即将结束的时候，黄火船会特别绕行观光船一圈，为整个行程画下有仪式感的句点。当
防火船准备离开时，那份依依不舍的氛围更浓厚，仿佛彼此都在默默道别，也让这次的夜晚更加难忘。渔民靠天吃饭，生活充满不确定和艰辛。眼前这些所剩无几的黄火船，正面临灭绝与失传的危机。这段珍贵的传统捕鱼文化，承载着渔民世代累积的智慧与汗水。请大家一起支持国旅，让更多人看见这片土地的美好。那一刻火光乍现，照亮夜海；那一刻鱼群翻越，划破寂静；那一刻的悸动，深深烙印在心底，成为永远不会忘记的感动。我是 Emily， 如果你喜欢 Emily 今天的影片，欢迎订阅、按赞、分享，并开启小铃铛。下期见哦！